恁着学乐耶和华，着唱新的歌学乐耶和华，伫生的百姓的会中学乐伊。各位兄弟，大家好，大家平安。教官提醒大家手机爱记关起来，小做震动。特别今日资讯传播委员会直接交代我，叫爱甲大家讲，对当开始，咱即卖拢是现场直播，就是 live 吼。所以当会中礼拜中尽量来当，莫歪鼻孔，莫打瞌睡。这是咱三个来吟诗学乐上帝圣诗第71首，圣诗71首，请咱大家起立来吟圣诗71首。请坐。请咱三甲来学咯，三甲来祈祷。圣哉，圣哉，圣哉！全能的爸，阮的上帝，今仔日是你赐阮爱阮休困3时，也要来遮三甲敬拜你的日子。求你，互阮当敬拜你的时有欢喜，学乐你的时有喜乐。敬拜你的时，阮通伫主你内面，也望主基督也进入阮的心。那爸伫基督内底，也因为基督爸伫阮内底滋养，互阮伫主内底享受平安。亲爱的主，伫阮感恩的这个季节内底，我要大声向你来说谢。你伫今年，互阮正疼惜台湾这块土地的人，会当透过民主的选举，选出真正疼惜阮家己国家的领导人。总是侪民主的改革。转型的政治，这大工程确实拄着阻碍困难。亲爱的主，你是真理的源头，智慧的开端。求你用你的教师甲恩典，大大赐福来政府的主管者，互因借着对你来快乐，来服务正百姓，施落对国家人民有利的政策甲法令，
来勇敢来行公义显现一切民主改革的路。听阮的主，阮要大大感谢你，为阮设立这间教会，互阮通过，才会当三甲组织敬拜你，也透过侪侪信仰的增倍，做真侪好的事工，见证你的大能，互阮会友人数日日增长，对圣经的认识也日日成长。总是阮为着宣教，为着公义，阮有设立侪侪的事业单位。伫未来的经营面，阮嘛有看到侪侪危机。敬天的爸，你是创造的，也是掌管的。只是只有你会当施罗，互阮所有的同工有智慧、有勇气，通知怎样继续行这条弯曲搁艰难的路。也通过这个事工，互阮通知会当做搁较好、搁较广阔这个宣教的路。神的主，阮要感谢你，你有差派阮所敬天的蔡牧师来到阮中间。要来带领阮要服侍，来教育阮怎样敬拜，来牧养甲关怀阮正相邻教会的兄弟姊妹。求主你保守带领，祝福予伊，也甲所有相邻教会的牧师，互你的恩典的免流来加添因开力甲智慧，通来带领整个相邻教会的正会友。这是阮要透过阮同齐的心声，要向你祈求，求你透过伊的大能。伊伫阮正受病痛、你疗养的兄弟姊妹，用你温暖的大手抱调心内创伤、受苦、无助的兄弟，特别今仔日后因公无度来到阮中间三甲敬拜兄弟，平平拢会当得到你对天来的恩典，甲因三甲伫地，互病痛无助的得到医治甲陪伴，也互因公出差旅游的得到平安甲顺利。阮所望的主啊，只是阮要将阮所有礼拜对头到尾，拢要恭敬交托伫你的手，求你圣神讲三甲伫地对头到尾引导阮，也听阮谦卑的祈祷甲感谢。总是阮祈祷犹然无够额，我只是要一同齐出声，用主你教示阮的祈祷文来三甲祈祷。愿你的名圣，你的高领教，你的旨直情，伫地里亲像伫天里。阮的日息平安着阮，下面阮的辜负。亲像阮了下面互阮的人，无得阮伫日饲，就叫阮看咧迄个歹个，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拢是所有，代代无尽。阿门。主良的路，主良的咱三甲来读启应文，记载伫圣诗后面，启应文第27篇，也是诗篇第730篇。我来读，请大家三甲来用。耶和华，我对深渊求救你。主耶和华，你若困欠罪恶，一水为徛条。我伫听候耶和华，我的心神伫听候。我的心神听候主，比收紧的人听候天光较切。以色列啦，你着仰望耶和华。伊的确救赎以色列。阿门。请咱这时，搁三甲来吟诗，我上帝圣诗第152首，圣诗152首，我来调见你救赎我的主，请咱起立。
圣歌队要带咱继续来赞美，因要唱的是赞美的歌，也是学乐的歌。感谢圣歌队用好的诗歌带咱赞美，将一切荣光来交予上帝。这是咱参甲来看上帝的话，圣经诗篇111篇第10到第10节。我知诗篇应该上用台语汉字本头时较大家较惯势，总是社会内底有共识。咱要用咱头前的圣经的版本，就是中文译本。我用中文译本来读诗篇诗篇111篇第1节到第10节。头一节，爱上赞上主，我要一心一意感谢上主。伫伊正直的百姓的聚会中感谢主，上主的作为掠条奇妙佮伟大掠恁奇妙佮伟大，既然欢喜伊所做。的人拢愿意明白，伊的作为充满尊荣威严，伊的公义永远伫地。上主无互咱袂记的伊所行的奇事，伊有温慈，充满怜悯。伊使食米，互敬畏伊的人，伊永远记牢伊所立的约。第6节，伊向伊的百姓显现权力，将异族的土地赐予因。伊一切的作为拢信实公正。伊的诫命确实可靠，伊的命令永远有效，按照信实甲公义设立，伊救赎伊的百姓，甲伊立永久的约。伊是神圣，通敬畏的。第10节，敬畏上主是智慧的开端，伊使明确的判断力，互遵趁伊命令的人，伊应该永远受懊恼。以上愿这首赞美上帝。即个公义的诗，当真做咱所行的路。其实不管是中文译本，还是不管现代，还是台语汉字本，我较愿望的，也较呼吁大家当查家己的圣经，用咱家己的版本来看，比读的搁较准。
以上骨刷落去，咱要来请咱所敬听的这个主任牧师来甲咱讲专心敬拜神头一集，请咱恭敬来听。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感谢上帝恩典，咱搁三甲聚集伫上帝圣殿。牧师要问大家讲，大家敢有期待每一个礼拜来到教会敬拜？大家敢有望用较无的心来到上帝面前？那安尼，牧师要继续问恁吼。咱来到教会，咱做啥物？当然，咱是做礼拜对无？伫礼拜中间，你有做啥物款的代志？伫礼拜中间有倒一寡代志，你应该做却无做；伫礼拜中间有倒一寡代志，你无应该做，但是咱却做。有时咱无真清楚，所以今日牧师要透过所读的经文，甲大家做伙来分享。咱要分做2个礼拜来分享。今日是分享礼拜的上半段，后礼拜咱会分享继续的遮个其他的天书。要领受上帝话，进前咱同心来祈祷。是阮的主，阮感谢你的恩典。你搁一遍用你的听吸引阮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。阮感谢你，互阮有机会甲你亲近，透过敬拜你，阮享受甲你同在的美妙。所以主，这个时刻阮用较无的心备办好，求你对阮显明你的心意，互阮明白安怎敬拜你是你所欢喜的。阮只是要领受主的话，求主帮助阮。阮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我记得我拄仔来到教会参与教会聚会的时阵，我感觉讲教会真正甲过去我的经验有真侪无共款。我是高中较来到教会，我感觉讲教会中间，无论牧师也是讲师会咧讲的台语吼，有一寡我听无啥有啦。我会记得我第一遍去礼拜的时阵，师会讲咱三甲额头来祈祷，我毋知啥物意思。我就对伊做伙祈祷。结束了，我就问带我去礼拜的同学讲，到底额头伫倒位？较会爱三挂额头来祈祷？可能我听了无够清楚，迄发音无够标准，所以有即款的误会。后来较知影讲，咱做伙额头来祈祷。阁有牧师讲检测安怎？检测安怎吼？咱即摆知影讲虽然安怎啦吼？检测安怎？我转去了，我感觉教会人讲话真奇怪，阁有检测，阁有额头。特别对敬拜的时阵有足侪听词，我实在是无了解，为什么唱圣诗爱徛起来？为什么听讲道爱坐咧？为什么圣歌队唱真感动人的诗歌，咱袂当拍谱啊？为什么礼拜听牧师讲道了，就搁奉献？我完全拢毋知。但是后来伫教会中间敬拜，伫别人甲我指导引带，甚至到尾仔去新学院读册了，我才知影讲，原来教会敬拜是有一定的听词甲内容。咱来明白这个听词安怎带领咱进入迄个敬拜中间。所以牧师当然知影，咱中间真侪人拢敬拜真久啊，但总是可能还阁有一寡人，伊毋知影敬拜真实的意义。所以牧师期待讲，通过2礼拜的分享，甲大家做伙来想讲，到底礼拜中间这听词是啥物款的意义？咱要安怎配合，才通进入真实的敬拜？首先，咱先来想看啥物是礼拜。礼拜有真侪无共款的定义。有诶，上较简单的定义就是讲，咱是来敬拜上帝，将所有诶荣光拢归乎上帝。
也有的礼拜学者认为讲，礼拜就是伫礼拜中间去拄着上帝，甲上帝亲近。咱透过礼拜来表现咱对上帝的疼甲尊严，然后上帝透过礼拜赐福互咱，互咱有快乐。也有的礼拜学者伊讲，若对个人来看，礼拜就是做一件代志，就是你爱尽心、尽性、尽意、尽力听主你的上帝。也就是讲，咱来礼拜是来朝见上帝，然后尽力将咱内心对上帝的疼、对上帝的尊敬来表现出来。然后透过安尼，上帝对咱讲话，互咱领受上帝的智慧甲快乐，互咱伫生活中间有迄个智慧甲能力去面对咱所有的挑战。那对安尼即款的定义来看，有一个圣经学者也是礼拜学家，伊将礼拜比如做一出电影。咱知影一出电影吼，要拍的完成，就是爱有导演，然后爱有演员。当然，这出电影爱成功，就是爱有观众。咱伫礼拜中间，咱有兄弟姊妹，所有的信徒组织。咱嘛有牧师、有书会、有圣歌队。当然，礼拜中间咱讲要甲上帝相拄嘛，吼，所以一定要有上帝伫咱中间嘛。所以到底什么人是上帝？什么人是演员？什么人是观众？我相信大家有真侪无同款的看法。牧师来分享这个礼拜学者伊所讲的，伊讲伫礼拜中间，信徒就是演员，牧师、书会、圣歌队就是导演。安尼观众是啥物人？观众是上帝。为什么伊会安尼讲？伊讲礼拜就是兄弟姊妹爱伫牧师、书会、圣歌队的引带帮赞下面，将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灵甲诚实表现出来，互上帝看。上帝是观众，当咱真正将咱的心灵甲诚实对上帝表露出来，这个观众感觉真欢喜，伊就会拍扑啊，就会甲咱祝福，甲咱祝福，然后享受咱快乐。那对这个礼拜学者伊所讲的，咱来思考几点。咱知今仔日教会礼拜上界大的一个危机，就是敬拜的人，就是所有的兄弟姊妹，将家己当作是一个观众，将牧师、将圣歌队、将司琴、将书会当作是演员。大家来到礼拜中间，咱因为咱是观众，所以咱咧评判讲今仔日圣歌队唱了有水无？牧师讲道了有好无？司琴输了有好无？咱用这款的角度去参与敬拜，会陷入一种危机，就是上帝走无去。但是咱若恢复到这个圣经学者对咱的提醒，这神学家对咱的提醒，咱知礼拜咱是主角，咱主要是爱将咱的心灵甲诚实表现出来敬拜上帝，然后伫牧师、圣歌队、书会引带下面，大家将咱的所有的献予上帝，上帝欢喜，祝福互咱。所以咱毋通若准讲，今仔有点仔记咧翕啦，咱爱较专心的咱毋通安尼。其实是上帝咧看啦，咱较爱专心。迄领巾咱若无去用翕着袂要紧，爱讲翕着咱来加掉就会使。但是上帝是专程咧看咱的敬拜，上帝了解咱，上帝想要了解咱，敢有真正用心灵甲诚实咧敬拜伊，这是上界要紧的。所以咱在真心中，毋通亲像耶稣基督讲的，讲我愿恁分品啊，恁无要跳舞；我愿恁唱哀歌，恁无要对心肝伤心。所以礼拜敬拜的人爱甲带领者互相配合，咱主要爱将咱的内心真深沉的尊敬甲疼对上帝表明。所以如果若安尼，咱就来学习。今日所读的经文是诗篇111篇，这是一首俄罗的诗歌。
伊被称作哈利路亚诗歌，也就是一些人咧聚会时阵敬拜中间的俄罗斯。咱透过这首诗歌来思考礼拜的无共款的听词、无共款的部分的意义，互咱一步一步来学习敬拜。伫每一个主日，咱来到上帝面前。礼拜是当时开始，当然咱知影礼拜是司会者做宣调，也是讲咱拄则是圣歌队唱宣调诗，迄个时阵才开始。但是伫开始进前，咱都爱做准备啊。咱做啥物准备？就是咱爱恭敬听候上帝降临。所以咱要进入这个敬拜吼，是需要操练的。第一个操练就是咱爱准备心，咱将咱的心灵准备好势。当真正宣调开始的时阵，是讲宣调诗一唱的时阵，咱就真容易进入灵的敬拜内底。咱讲着讲，咱要恭敬听候，咱敢有听候过别人？有嘛吼？咱听候别人，咱甲别人约会时，你若要听候别人，你着爱安怎？爱较提早来嘛。比如咱若约好10点半要甲别人约会，你要听候人，你着爱10点半进前嘛。所以牧师有几项提醒，咱伫礼拜进前，司琴者伊会用音乐帮助咱进入敬拜，但是咱爱配合的是，第一，咱毋通准时，请大家礼拜毋通准时哦，礼拜爱提早到，爱提早到，因为咱要去听候上帝嘛，所以咱爱先来到遮听候，备办咱的心灵，咱提早来到教会做准备。咱做学生的时代，咱面临迄个大型的考试，咱拢会安怎？咱会先去看考场嘛，对无？前一天考场公布了，咱就会去先看讲到底阮厝到迄个考场爱开偌济时间，爱考虑迄个交通的时间哦。然后再去看讲我可能坐伫倒一个位伫遐考试，因为咱感觉这足重要，对无？所以咱爱提早去准备，而且第二天爱安怎？爱较早起来，提早去到迄个考场的所在，因为咱若真香港的时阵，若考试的迄铃声一弹，咱打到，咱心中还阁噗噗跳，免专心考试。所以咱一定要提早到嘛，提早8点钟，提早1点钟去遐做准备嘛。牧师顶回也大家讲过，敬拜上帝比咱生命中间任何代志重要超过10000倍。所以你用什么代志，你用什么心态去面对生命中间重要的时刻，你要用更较谨慎的态度去面对敬拜。所以请大家提早来。今仔下早第一堂是7点半开始，其实牧师6点55来遮做准备。我发觉到有10几位兄弟姊妹伫遮做准备哦，而且因来遮点伫遐咧祈祷，牧师看到真感动。我感觉讲这敬拜，因敬拜中间一定领受真济，因有来做准备，来遮要做啥物款的准备？当然是做安静心的准备啦。这准备会让真久长。我牧师来到教会服侍，甲过去伫机构，还是讲我做兵信徒的时阵，有真大无共款。过去拢是礼拜日下早时开始准备嘛，当然会提早去教会内底准备。但是我做教会牧师了，我通常对拜六就开始准备啊。如果你若拜六来到教会，你能看到牧师伫办公室中间，伫遐咧练习第2天的讲道篇。礼拜六暗时，我会提早比平常时提早较早去困，因为我知影我明仔载是一个重要的时刻。要服侍上帝，要敬拜上帝，所以我一定要有好的精神、好的体力，才会当面对这个敬拜。所以我会提早去困，无爱互其他的代志来搅扰我，因为我有安静的心，才会当进入迄个敬拜中间。所以咱将咱的心灵准备好，将咱的心灵安静落去，毋通互咱其他的代志去搅扰咱。然后当你安静了，你会发觉。有产生一个效果，就是你迄个较无的灵就出现，搅扰你敬拜的物件就会离开你。
你会专心仰望上帝。好，所以圣经中间安尼讲，做诗的人讲：我听候耶和华，我的心听候，我也仰望伊的话，我的心听候主，赢过手经听候天光。咱拄则所读的圣经讲，比手经听候天光较切啊！咱这手经伫遐经过长长的暝时，伫遐手经，然后看见着天一光，伊知影啊，我的工作已经完成，所以足仰望迄个时刻来到。咱甲真重要的人咧约会时，咱拢嘛有爱提早到伫遐准备，足期待迄个时刻到。迄个时刻若到，哦，咱就真欢喜，因为咱要甲咱所亲爱的人相组织。所以，亲爱的兄弟姊妹，咱亲像一个囡仔，我伫门咧等咱的老爸回来。然后一来，咱就走过一台抹掉的，享受甲伊同在的美妙。这就是较无的心嘛。所以，亲爱的兄弟姊妹，敬拜爱用心灵甲诚实敬拜。虽然提早到，安静心，用较无的心伫遮默祷讲：上帝啊，请帮助我，请你感动我，互我今仔日真正会当进入真实的敬拜，互我会当享受甲你同在的美好。然后当书会，还是讲圣歌队，用一句诗，用一句话，呼召咱，邀请咱进入礼拜中间，因为咱已经准备好啊，而且咱足期待这个时刻来到。咱就进入迄个敬拜中间，迄个敬拜就真深真深。这就是咱来调整咱，这是第一个部分，也是非常重要的部分。有一个好的开始，咱就成功一半。接续，咱通常会吟诗歌。拄则所读的经文的第一节，伊安尼讲：爱阿拉上主，我要一心一意感谢上帝。伫正直百姓聚会中间，感谢伊。虽然明白敬拜有一个真重要的目的，就是咱来到上帝面前，爱对咱内心将咱的感谢甲学乐带到上帝面前。所以咱有时用祈祷、用言语来感谢，有时用诗歌来感谢来学乐。感谢用诗，特别用诗歌感谢，咱爱注意啥物？就是爱注意保罗先生所讲的这句，伊讲着爱用诗章、上词、连歌彼此对讲，靠唱心和学乐主。而且你若看新翻译的圣经，伊是安尼讲，爱用诗篇，爱用圣诗，爱用连歌彼此对唱。然后一个原则就是靠唱心和，嘴唱出来，心爱和。你若看新翻译的圣经是讲，爱对心底唱出学乐的诗歌啦。所以咱来到上帝面前吼，咧唱圣诗，毋是逐一首歌大唱好了，安尼就完成，毋是安尼。你嘴爱唱，心爱和，意思是讲，你嘴咧唱，你心爱相信这歌词咧讲的。所以咱拄则所吟的第二首圣诗。是152首对无？这是加尔文所写的。咱咧吟诗的时阵，你敢有相信这歌词所写？咱咧吟这首诗的时阵，你敢有讲我心的救主为着可怜我，你捌受苦痛？你敢有相信耶稣基督为着可怜咱，伊捌受苦痛钉伫十字架顶？如果心若相信，你吟出来，就会感动你的诗歌。这款的诗歌也会感动上帝，因为上帝是看咱心的上帝。伊无在乎讲咱所吟的迄音调有正确无，但是伊是在乎讲你敢有出于真心要对我学乐，要对我感谢。所以当咱咧吟这首诗歌的时阵，咱敢有相信全能的上帝要来掌管咱的心，要伫咱的心掌管，显出上帝的纯洁大光来照咱。所以咱咧吟这首诗歌的时阵，咱来用入这个歌词，对心底真正将这个歌词吟出来。相关圣歌队咧吟诗的时阵，咱咧做啥？
咱毋是观众，咱毋是咧欣赏因诗歌安怎，咱是透过因的帮赞，咱来学乐上帝。亲像因今仔所吟的是学乐的歌曲。如果你的心若较伊做伙吟，自然咱的敬拜就去到上帝遐。所以兄弟姊妹，请咱特别伫吟诗的时阵爱注意。第三项，咱伫礼拜的时阵，有时阵有一个听书，特别是咱守圣餐还是洗礼的时阵，圣礼殿进前，咱一定会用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。有时阵咱会用使徒圣经，有时阵咱会用长老教会信仰告别来告别咱的信仰。亲像咱拄则所读的诗篇第20到第9节，无事无要去重复，你转去看。做诗的人伫即段经文中间，伊咧讲上帝伟大啊，伊咧讲上帝甲伊关系，所以伊透过即个伊所讲的，咧表明上帝真正是伊的上帝，而且伫伊的生命中间，伫历史中间实行即个真大的稳定甲疼痛，所以伊是咧告别家己的信仰。特别伫第9节，伊安尼讲，伊救赎伊的百姓。甲因立永久的约，伊心性通好敬畏，所以这是伊种对心底、对上帝的信仰告别。所以伫礼拜中间，咱用使徒圣经来做信仰告别。告别咱所信仰的上帝是创造咱的天父，是救赎咱的圣子耶稣，是感动带领咱的圣神上帝。咱的上帝将为咱带来罪的赦免、肉体跟我永远的活命。为什么要做这款的信仰告别？就是伫信仰告别中间，咱搁一遍思考咱的信的是啥物，以及咱的角色甲责任是啥物。今仔日有真侪教会问题是出伫兄弟姊妹对家己的信仰无清楚，也无认真。咱对咱的信仰无明，造成真侪的问题，所以咱每一遍来上帝面前敬拜伊的时阵，咱搁一遍确定咱甲伊的关系，将信仰告别落实伫咱的敬拜中间。伫敬拜中间不断的思想，讲咱到底咱是的是啥物？咱应该爱负的责任是啥物货？咱的角色是啥物货？透过安尼坚定咱甲上帝中间的关系，这是信仰告别带互咱的一个真大的祝福。有最后，今仔日牧师要甲大家分享的最后一个听书吼，这是咱第1堂甲第3堂常常会进行的吼，就是启应。但是牧师嘛爱真清楚，互大家知影，我伫要读新学院进前啊，我信主到读新学院差不多10几堂的时间，我伫教会中间差不多每礼拜我拢会去教会敬拜，嘛每礼拜拢会启应，但是真正。我对启应我一点仔了解也无，我毋知启应是咧创啥物货。我只是知影启应是台下顶个师傅念一句，啊，大家伫下面对念一句。我真正毋知影启应是啥物货，一直到我去新学院读礼拜学了，我才知影啊，到底启应是啥物意思啦。我相信咱在座有一寡人甲我相共，都毋知影启应咧启应啥物货，啊，佫毋敢人问。惊叫人笑，毋相信你来隔壁问看觅，看伊敢毋相信，敢知影启应是啥物货吼？袂要紧，我今日来讲了，恁大家拢知影吼。启应其实是礼拜中间的一种方式啦，伊是敬拜人咧条件上帝所用，有时阵用唱的，有时阵用讲的，同心呼应的一种方式，所以伊是一种方式啊。好，亲像咱咧唱圣诗，亲像咱咧祈祷。是讲是一种方式，亲像拄则保罗先生咧讲早期的教会，伊免的早期的教会爱安怎？爱用诗篇，爱用圣诗，爱用连歌，彼此对唱，靠唱心和学乐上帝。这就是启应的一种方式。就是讲早期教会的礼拜中间有用这款的方式来进行，啊，这款的方式是要创啥？咱用这款的方式来学乐，咱用这款的方式来感谢，会当用这款的方式来认罪。譬
如讲咱拄则所读的启应文，伊是一个祈祷的启应文。咱用启应文来做咱心中的祈祷，用即款的方式，帮助互较侪人来投入，来互较侪人会当有参与感，来投入敬拜中间。咱看见诗篇中间有一部分的诗篇，对120几篇开始，叫做上行的诗华语叫做上行之诗啦。上行之诗就是通常因咧吟的时拢是用启应的方式。因为上行之诗就是因要去圣殿中间敬拜上帝时，因为圣殿是较悬的所在，所以因爱对山骹安尼慢慢行，慢慢行。一群人要去敬拜上帝，一边行，因就激励大家咱要去敬拜嘛，嘛准备心，所以因通常会用这上行的诗歌，用启应的方式来鼓励，来祈祷。比如讲，咱若看诗篇121篇，伊讲。我要夜幕黄山，我的帮助是对叨落来。然后讲我的帮助是对耶和华来，伊是创造天地的。这是安怎样？就可能这队伍中间头前的人，唱头前这节讲，我要夜幕黄山，我的帮助是对叨落来。然后后壁的人就回应伊讲，我的帮助是对耶和华来，伊是创造天地的。所以这有一个呼应，大家。彼此激励，参与伫即个敬拜中间，所以早期的教会的敬拜就接落遮的，进咱今仔的敬拜，所以咱较有启应的方式，目的就是透过启应，咱会当学乐，会当感谢，会当认罪，会当祈祷，然后互大家共同来参与伫敬拜中间。所以恁今仔拢知影啥物叫做启应，介袂清清楚楚，毋知影我即摆咧启应啥物货。牧师今仔要分享到这，后礼拜我会继续分享讲，咱伫礼拜中间的祈祷，咱有公祷甲私祷，咱伫礼拜中间有听上帝话，有读圣经，有听牧师所分享的信息。伫礼拜中间有奉献，伫礼拜中间牧师有大家祝福甲差遣，咱会继续了解即个听书的意义。但是牧师要搁一遍提醒大家，咱今仔所分享的。拢是准备家己要进入敬拜的核心。敬拜核心是啥物？就是上帝话。咱对头起讲爱恭敬听候，准备心，然后到回应，到即个启应，到信用个别，这拢是要帮助大家准备咱的心，包含唱诗歌。所以这核心就是安那，要接落上帝话进前，咱来准备好势。所以咱来好好来学习，而且操练。伫每一遍的敬拜中间，咱拢会当更较享受上帝甲咱同在的美好。后礼拜，望咱会当安尼来学习。咱做伙来祈祷。是阮的主，阮感谢你的恩典。你伫万百姓中间拣选阮，成做你的百姓，佮互阮有福分的当透过敬拜来亲近你。主啊，恳求你教示阮安怎去敬拜你，互阮用心灵甲诚实献上对你无比大的疼痛甲尊敬，互主欢喜。也恳求主你感纳阮所做的敬拜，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听了牧师讲解礼拜听书的意义，我想大家心里较安静，较欢喜。心大欢喜来吟诗，好来282首，我心大欢喜，我的喙着吟诗，请大家起立来吟圣诗第282首。Amen.
搁刷接，咱要用奉献来继续咱的礼拜。头一摆来伫教会，教阮三甲敬拜，我都上帝，咱的亲朋好友，你若伫这走人面头前，咱的接待这爱慕小组，若无互你一个留名卡，伫这座位头前有一张黄色的留名卡，请你看下天来交互这个奉献的技术，红堂人认捌你来介绍你。奉献是每一个基督徒用一个任务甲职务，你若毋知影奉献的意义，请你免勉强。即时咱来奉献开始。起立三角来感谢祈祷。慈悲天堂的爸上帝，阮感谢罗你，特别伫即个感恩的季节，阮要大声搁一摆来向你感谢，因为你白白赏赐一切互阮，互阮因为倚靠你，阮生活无得欠亏，阮的性命也因为你得到喜乐甲平安。但愿即时将阮所有的担保来奉献给你，诚做你成的路用，求你阿罗来接纳。奉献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。Oh
请咱大家献归周报第5面，手中恁大家若摕招标，请你献归第5面。本周特别事工头一项，施淑玲牧师伫今仔日上午10点受中会委派，正到伫实子教会来主持黄铁燕牧师的这个监选。由新造牧师伫本主日带领西罗亚诗班甲专门老师前往伊伫教会，甲日华潭举办退休会，一定明仔载来倒转，请上帝来祝福带领。感恩后礼拜感恩节的这个特别感恩礼拜下晡煞，咱有一个音乐发表会，请大家踮意来参加。集体关怀，咱本会赖俊明牧师夫妇受邀请去伫美国夏威夷的这个honolulu鲁鲁台湾教会为着做代理牧师，到2017年3月了后会转去洛杉矶来探访因的孙，请大家为着因来牧会来代祷。恭喜本会黄康田翁婿陈培伦传道，伫11月27日主日下晡3点，要伫台南的活水教会来举行按牧的礼拜，愿上帝祝福。第3点招报无写，请大家注意吼。就是咱本会陈奎准牧师的上细汉后生，陈锡林博士，也是陈锡林长老，伫11月15伫美国蒙主温调，请大家关心，为着伊的遗作来代祷。第4项圣诞节的事工，社区的分发的传单也写伫下面，多真侪吼，请大家看。圣诞节的茶会共款，大家看吼，我则无要报告。今仔日有即个亚洲国体甲嘉南团结的联合聚会，伫10楼吼，伫迄个陈思梦教授要来讲吼。但是3个团结各所在会伫各教室来用餐，请大家注意。以上请咱主任牧师来补充，甲欢迎来宾。大家平安。首先，我先来介绍第一遍甲咱做伙敬拜兄弟姊妹，遮有对加拿大转来的即个邓谦顺牧师，邓牧师，好，加好，欢迎你来。还有对美国转来林淑萍女士。好，加好，欢迎你。其他到第一遍，甲咱做伙敬拜无介绍到的。这时阵咱同心来祈祷。想听堂的主，阮感谢你组织阮伫你的面前。互阮会当享受甲你同在的美好，主，阮恳求你保守看顾阮，互阮透过敬拜来了解你的心意，也互阮每一遍的敬拜拢得到你的欢喜。阮恳求主你赐福保守看顾每一个兄弟姊妹，阮中间有身体、心灵软弱的兄弟姊妹，求主你赐福保守。亲自赐了福源的气力，也互阮透过兄弟姊妹的相听来得到安慰。我也恳求主你甲所有兄弟姊妹三甲之地，互阮有气力、有智慧，伫阮生活中间为你做见证，来荣耀你的名。阮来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真欢喜，都欠存牧师伫咱中间吼，伊是手种的专家吼。但最重要的头一个手种就是伊精送的吼。咱来吟上吟512首，请咱大家起立来吟。Yeah.
白上帝恩典慈悲，耶稣基督拯救疼痛，圣神的感动扶持相通，甲咱大家三甲地地，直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请坐，默祷感谢上帝恩典，也恭守上帝的赐给。